这是一只 over， 现在这个牌松了，然后里面那摇起来的声音。好，等下把它拆开，看里面长怎样。我们现在已经把它拆下来哦，看看里面超帅哦，就这样，空的，这是它的头，头还有，哦，好帅，就这样，全空，哦，开闪光灯，这是它的里面，这是前面，然后这样，然后待会我们会把它上细网 ，OK， 那这是它的内管，我们已经帮它铺上了一层细网。那待会我们就可以开始卷面来组装啦。Later， 带你们看一下组装完的效果。那名牌的部分，我们重新打铆钉，所以就不会有那种啪啪啪共振的声音。然后再来下一面，听一下 ，OK， 往前后摇也不会撞来撞去的声音。好，那这集就这样，拜拜。